如果一匹马能换10辆法拉利，你相信这是真的吗？这种马可不得了，它们是含着金钥匙出生，是普京大帝的专用坐骑。它就是汗血宝马，也叫做天马。它力量大，速度快，耐力超级强，日行千里仅需1捆草。由于数量极为稀少，它的售价高达7000万一匹。可以说，一匹马就能换一套1线城市的豪华别野。它和普通的马不同之处就在于皮儿薄馅儿大。皮儿薄就是它的皮肤非常薄，这样能让它更好的进行散热。在光线的照射下，你能够清晰的看到它的血液在体内流动，再加上它奔跑时出的汗，给你一种好像在流血的错觉。汗血宝马是世界上最神秘的马，它们的肤色有很多种，最漂亮的还得是香槟色的汗血宝马。纯种的汗血宝马世界上只有几千匹，而我国也仅有300多匹。在一个国家的国徽和钱币上，你能看到印着他们的身影，甚至这个国家的总统画像都和它挂在一起。这个国家就是库尔曼斯坦，这里也是汗血宝马的原产地。马在这个国家被当作是国宝。在土库曼斯坦，每天早起的第一件事就是要给汗血宝马请安。汗血宝马和家人掉在水里，这个国家人的选择肯定是先救马。可以说，汗血宝马已经深深地融入了库尔曼人的血液里。金庸小说里的汗血宝马可以日行千里，难道真的可以一天跑1000里吗？其实还真的有人测试过，即使是汗血宝马，一天的奔跑最大极限也只有200公里，相当于400-500里地。但是它能在50度的高温下只喝1次水，所以它确实适合长途跋涉。但如果让汗血宝马日行千里，马基本上都会累死。所以用日行千里来形容汗血宝马，确实是有些夸张了。但是这个价格可一点都不夸张，可能我连它的1根毛都买不起。如果你有这么多钱的话，你会买汗血宝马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观点。关注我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见喽。